因为现在买新车要等很久的关系，所以很多网友喜欢我们做一做这个二手车的专题。OK， 所以我们就新开一个系列啦，就是找一找市场上还不错的二手车。第一款要讲的车就是这个 Honda City 的 GM6。如果你最近在考虑买二手车的话，那么这个新系列你不要错过哦。我相信马来西亚的消费者对于这款车应该很熟悉，因为这款车是目前能见度最高的 CD 之一。还有一点就是它是唯一一辆可以打败 Vios 成为最畅销 B segment 日系 sedan 的车款。所以呢，我相信很多朋友都很喜欢这款车啦，因为在当时来讲它的配备算是 OK， 外观到现在看也还是很帅气。所以我们今天的第一集就找来这辆车做的一个介绍。 OK， 首先先讲一下它的价格。其实目前这辆车的价格会根据车龄会有一点点差别，它的价格大概是从48000块起跳到55000块左右，主要还是看年份啊，当然也有更贵的，不过真的是看年份左右，然后也要看版本。在我们身边的这个是 1.5E 版本，也就是 mid spec 中间的 spec。 它主要的差异在哪里？首先它有这个 LED 的日间行车灯，但是它的灯泡还是卤素的，如果你要 LED 灯组，你要去掉顶级版的 V 才有。然后还有一点是，这辆车它虽然配备了这个车身动态稳定系统、斜坡起步辅助系统，但是它的 airbag 只有4个，也就是前面2个 airbag 跟这个 front passenger 的两边的，它没有那个侧气帘。同样的，你要6气囊的话，也是只有顶级版本才有。OK， 接下来我们讲一下它的外观特点啦。我们把二手车买回来之后，其实很多 wear and tear 的零件都需要更换，轮胎呢就是其中一个。这个 Honda City GM6 呢，它配备的是15寸的轮圈。例如我们以这辆车作为参考，它配备的轮胎是这个18560R15 轮胎。 Market price 来讲，如果你选择那种比较中等的轮胎，它的价格大概是180块一条。如果讲你需要这个 performance 比较好的，像是这一个 RE003 或者是 Michelin 的 PS3 的话，价格可能要250甚至是以上。不过由于最近这个轮胎的价格一直在上涨，所以以上的价格只是供参考了，我们还是以轮胎店的这个价格为准，所以大家可以去询问一下。除此之外呢，它的 brake pad 其实也不会太贵，我之前有询问过，这个 brake pad 大概是130块到150块左右就有了啦。这样子的价格我觉得是一般的人应该都相当负担得起的价格啦，对我来讲是这样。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这个引擎的保养费用，因为我们都知道车辆是一定要换引擎油跟这个变速箱的油的。这个引擎油我之前也是有去问过，如果你是跟回这个原厂的 0W20 的话，你在外面的 workshop service 的话啦，大概是在200块里面可以 settle， 然后这一个变速箱的油就稍微贵了一点点啦。不过这个变速箱油其实也不大需要更换，我们建议啦，如果你时常开车的话，大概是在这个4万5万或者是2年左右就要更换啦，这样子这个变速箱的这个寿命也可以比较长一点点。在车尾的部分呢，这个尾灯组完全是卤素灯泡，没有 LED 的。如果讲你是要 LED 的话，同样的也是这个 1.5V 的版本才有。不过我这边给大家一个建议啦，如果讲你真的在考虑这个 GM6CD 的二手车的话，你在纠结要拿 E-spec 还是拿 V-spec 的话，如果他们的价格相差不是太远的话，我建议你直接上 V-spec 会好一点点。因为讲真的，如果他们差一个2-3千块的话，甚至是差距在5000块里面的话，其实你供到来是差不多的，我觉得直接上 V-spec 会比较好。 OK， 这个是题外话啦。OK， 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尾箱空间。其实我有很多做 sales 的朋友，他们都是用这个 GM6。 我问他们为什么你做 sales 是用 CD， 他们讲除了省油以外，它还有一点就是大空间。例如讲你看这个 CD 啊，你打开它的尾箱空间之后，它这个尾箱空间是深到非常的离谱，所以他们平常载货的话，这个车可以载非常多的货。尾箱容积达到了536L， 在目前所有的 B segment sedan 里面，这个尾箱是最大的。所以不管你是载人还是载物，要放行李什么都没有问题，甚至你回甘榜你要载一只烧猪都不用紧。所以这个尾箱空间真的是大到很惊人啊，我只可以讲真的很惊人。所以你真的有这个载人载物需求的话，这个尾箱空间我觉得你应该会满意。然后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它的内装设计。这个 GM6 的内装设计是目前除了 CD GN2 也就是新一代的 CD 之外，我最喜欢的 B segment 内装啦。因为它的设计可能你以现在的标准去看它的话是有一点点时代的痕迹啊，但是它整体来讲还是很好用。别的不讲，你先看它的这个置物空间就够了。它这边前面的置物空间非常的深，你看放水壶我放皮包没有问题，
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洞，可以给你放下你的锁匙啊、零钱等等。然后这边还有两个格，后面还有这个中央扶手，所以这辆车的置物空间是非常足够的。剩下的地方呢，因为这两是这个 E 版本的关系，这边是没有这个皮革的。如果是 V 版本的有，然后座椅同样也是没有皮革。这个座椅你看起来好像还不错，蛮大张，可是如果以我身高坐下去的话，我觉得这个支撑性跟包覆性其实都是孤浪一点点，而且它也没有 leather seat， 同样的 leather seat 是顶级版才有。不过如果你的身高不像我这样的有181cm 的话，其实是足够的。还有一点就是这一个冷气的这个 touch panel， 这个 touch panel 我觉得自己觉得是上一代 Jazz 跟这一个 CD 的卖点啊，真的很帅。就算是现在过了那么多年，因为它是2014年还是2016年 launching 的车，然后你现在去看这个 touch panel 还是很眼，但是眼归眼，可是如果在驾车的时候你真的要实际去操作的话，其实会有困难。这个我自己有亲身的经验，我觉得对于盲操作来讲，这个 touch panel 没有那么实用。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这个触屏主机，这个触屏主机它的 USB 在这边啦，就老实话 USB 在这边的话是 OK 的，但是就有点不是很好看。然后这个触屏主机的亮度也不是很足够，就像刚才我把车架来这边的时候，在大太阳底下，这个触屏主机基本上是看不清楚的。不过小事情啦，因为现在这个 Android 唱机才倒钱，我相信很多人买了车回去就是换个 Android 唱机下去搞定。然后接下来有一点东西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一个买二手车要注意的细节。如果作为一辆在家庭的二手车的话，我觉得这一个冷气是你们都要非常非常注意的一点，因为很多车主其实是不会去在意冷气的，所以他们卖车的时候，你买到那辆车你会觉得冷气不冷啊还是什么。这个问题呢，我觉得你在买二手车的时候，你可能要带一个你比较熟悉的 foreman 去帮你看一下车，例如讲 check 一下 engine， check 一下冷气。冷气如果只是 gas 不够的话，讲真的，你去 service， 你去进一下 gas， 应该是100块里面就搞定的事情，这个是小钱。如果是冷气系统坏的话，严重你整套系统要换的话，那个是两三千块的事情的。所以冷气真的是你非常要注意的一个环节。不过呢，这一个 CD GM6 的冷气，我觉得在 B segment 里面算是可以接受的，它没有新一代那么冷，但是给我来讲，我觉得 OK 了，这个风度这个冷度是刚刚好的。还有一点就是这个 GM6 CD 它曾经的一个最大卖点是它全车有八个 speaker， OK 啦，虽然讲这辆是 E 版本，但是我们还是来听一下它这个 speaker 的这个效果。这个音质我不做评论，给你们自己去看，你们能不能接受。 Honda 的车款一直以来都是以空间作为卖点，这个 CD 的 GM6 自然是不会差。你可以看到我的腿部空间，前面是我标准坐姿啊，你看我的腿部空间多么的夸张。然后这边还有这个袋子，你看我的 laptop 可以放在这边没有问题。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这边几乎是全屏的，所以如果你讲坐三个人，中间是坐小朋友的话，应该没有太大的问题。然后还有这个中央扶手跟杯架，然后还有这个后座的冷气出风口，这个我很记得是当年2014年 CD launching 的时候它的最强卖点。其实不要讲2014年，就算你看回今年2022年都好，有多少辆 B segment sedan 后座有冷气出风口的，你可以在影片的下面留言。然后不过呢，这辆车其实它的后座空间很大，确实是一个优点，可是它也是有缺点啊。例如讲这个头顶，这个车顶其实它也没有那么宽，我现在才发现到原来我坐这个 GM6 后面我会顶头。我再提重申是我的身高是181啦，如果你的身高没有我那么高的话，基本上应该不会是问题。你看我现在要坐斜一点点，这个头部才不会被撞到。然后其实它这个后座的发泡棉是软，但是同样的跟前座有一个问题，就是讲它的这个支撑性不大足够啦。不过有一个好处就是它后面有三个独立的头枕，这个成本不低哦，所以他们给到这个是蛮舍的。然后我觉得还有一个点是我必须要告诉大家的，就是因为这辆车其实它的这个车身是比较低一点的，所以你上下车的话是会有点困难。我做一个示范给大家看，先我开门，我出去，然后我进来，可以看到吗？我必须要低头我才能够进来。不过有一点要称赞的，就是这个门的开启角度还蛮大的。老人家要跨进来不难，但是要坐进来的时候，会因为这个门槛有一点的低，所以他进来会有一点点麻烦。这个是各位要考虑到的事情。这个就是我要讲它主要的后座表现。这辆车还有一点我就要补充的是，除了这个唱机有一个 USB port 之外，不管是前面后面都没有其他的 USB 了。
所以要充电的话，你可能就要买一个这样子的东西，然后插进这个12伏电源供应的洞，你才可以为你的移动设备充电。我觉得这个是时代的痕迹啦，以现在的角度来讲可能会有一点点的不友好，但是买一个10块钱的这个插进 port 就可以搞定的事情了。虽然像我们在车上，但是我们不是做试驾，只是跟大家分享一下一些怎样选二手车的心得。首先这辆车是2018年的 CD， 然后它大概行驶了88000公里左右，以一个2018年的车来讲，这辆车其实大概是走了20000多而已，一年20000多啦，所以其实并不算多。不过呢，有些东西是你要自己去试驾，你才会体验得到这个车有没有什么问题的。我以前就有试过，我要买二手车的时候，我去到那个卖二手车的地方，我跟那一个卖车的人讲我要试驾，他讲哦，你要给我定金才可以试驾。当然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不是合不合理的这个一个要求啦。不过到最后是我没有买成那辆车，所以如果各位知道这个是不是合理的行为的话，也可以在影片的下面留言给我们知道。 OK， 我们继续讲重点。因为我自己觉得哦，如果你买二手车的话，最好是要求要去一个试驾，你才会 feel 得到那个车是不是有问题。就好像这辆车这样子，这辆车其实我这样子驾的话，我其实是 feel 到它的这个四个轮，它的悬吊，它的 absorber 其实有一点点松了，已经没有当时新车那么有弹性了。其实理论上这样子的情况是需要更换啊，更换了会比较好。因为你不更换的话，它没有弹性，你可以从我画面中看到，它在走这种不平路的时候，它对这个吸收这个震动就没有这样到位，会比较震一点，会影响到舒适性，也会影响到驾驶的感受。然后这个情况下，我是建议各位，如果你喜欢这辆车的话，这个东西要去更换哦。我们也大概是上网去做了一些资料的调查，还有去跟这个 foreman 去讨教一下。OK， 如果是讲以前面的这一个避震器来讲啊，这个 absorber 大概是在200多块左右，特巴蒂的啦，并不是就是原厂的货，就是特巴蒂的第三方的这个零件，大概是在200多块，这个是不包括安装的工钱。如果包括安装的话，我相信大概会是在400块里面应该可以搞定，平均是一边是200多块啦，我觉得这样子应该是还可以接受的价位。然后还有一点就是你要去试它的 brake 是不是还足够，然后可以试一下它的这个 engine 的反应，还有这个 CVT 的反应。因为讲真的，买车最怕就是 engine 或者是变速箱有问题。 OK， 以这辆车来讲，它的这个变速箱跟 engine 没有问题，我暂时只是感觉到就是它的这个前后的这个四个 absorber 可能就已经欠缺了一点弹性，然后它的 aircon 比较不够冷。当然这些都是小问题， aircon 的话去 service 一下就可以了，然后 absorber 也是换掉就行了。 OK， 可能有一些朋友对这个车子不是那么熟悉的，然后他可能也不知道怎么去检查这个车子，那么就像我在影片中讲到的，你可以找你相熟的 foreman 去跟你一起看看车。因为其实就我所知道，有一些 foreman 呢，他们是会有提供这一个付费出门的服务帮你去看车，费用也不高啦。因为我之前我的朋友买二手车的时候有找过这样子的服务，他讲大概去帮你 check 一次车大概是100块左右，当然不同的地方有不同价格，可能有一些会高一点，但是讲真的，你花一点点钱去买一个安心，我觉得还是合理的。如果说有一个相熟的 foreman 跟你去的话，他就会帮你检查一下您的车子的状况怎样啊，是不是值得买。我觉得这样子的话总好过你买了车之后你才发现原来车子有很大的问题，这样子你就很 keep 心，是不是？不过老实话，这样子驾下来，我真的觉得这个 GM6 是一辆很好驾的车啦。虽然我讲我之前也驾过很多次哦，但是这样子温故知新一下，你会觉得这辆车其实就算是放在2022年，它还是有很明显的优点。它的驾驶感受真的是不错，它的驾驶感受虽然讲它隔音没有太好，但是整体来讲，因为它的重心其实是比起新款的低一点点，所以开起来的感受你会觉得这辆车操控还不错。然后这一个 Honda 的 engine 跟变速箱呢，都是一直以来都是他们的强项，开起来也非常的流畅。作为一辆四驱驾驶的车子，这款车是非常，我觉得非常的合适。只是讲真的，这个隔音你可以看，我刚才经过这个黄线，那个咚咚咚咚咚的声音是比较明显，这个是大家要比较去自己去考量是不是你可以接受的地方。然后自己在油耗表现方面，我之前也开过这台车大概是1个多月，然后我平常都是四驱驾驶，就是在这个 KL 不中 KL 不中这样子来回，我拿到的油耗大概是一个满缸，大概是那时候打满我没有记错应该是72块左右，72块的 RON95，
然后打满可以跑420公里到450公里左右。讲真的，这样子的油耗以四驱驾驶为多的情况下，我觉得还不错。你们有什么看法？在影片的下方也欢迎这些 GM6 的车主来分享一下你的油耗表现啦。好啦，以上这个就是我们简单的这一个选二手车的心得分享啦。其实一直以来我都有去这个各大的 GM6 CD 群组去观察一下这个 CD 有什么问题，不过很幸好的是我看到的基本上都不是什么大问题啦。有一些人可能会投诉，就是这个 side mirror 这个 motor 会坏，然后可能车脚有点杂音等等，其实我觉得都不算是大问题啦。不过可能我有 miss 掉一些问题，如果你是 GM6 车主的话，你觉得我有 miss 掉什么问题，你也可以在影片的下面留言给大家参考参考。还有一点就是我为什么会推荐这款车作为一个很不错的二手车，因为讲真的，这款车在目前来讲，它的安全配备，然后它的这空间表现，它的动力表现，基本上都可以满足一般人的日常需求，然后加上这个价格也是在一个合理的范围，所以我才会觉得大家可以考虑一下这款车。不过大家买二手车的话有几点要注意，第一点就是二手车通常他们要求这一个头期，也就是刀payment会比较多一点，最少都要18%啊，然后可能有些会要求到20%、30%，这主要是看车。然后第二点就是二手车如果是年份太高的话，你去银行贷款可能借不到那么多年，然后你的利息也会偏高。然后第三点就是你买二手车的话，多多少少会有一些 wear and tear 的零件需要更换，例如讲轮胎啊、 brake pad 啊、 engine oil 等等，所以大家要考虑二手车的话呢，这几点都是大家要注意的。好啦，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这个二手车推荐的所有内容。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然后分享一下我们的影片，然后大家接下来想看哪一辆二手车的话，也可以在影片的下方留言给我们知道。好啦，以上就是我们这期影片的内容，谢谢各位的观看，我们下次见，拜拜。